大侠爱吃汉堡包，你不是大侠，吃香蕉。大家好，我是挑嘴男，今天我们来吃汉堡包。今天我买的这间啊，堪称台中最大的汉堡包，保镖汉堡，分别是他们的，它叫什么？无敌大双层七盎司牛肉堡，牛肉巨鸡堡，太爽了吧！开动。好了，影片就到这边。今天我们吃一个汉堡就差不多饱了。他们家汉堡真的有在给人家大的、啊，我个人是蛮喜欢他们的炸鸡汉堡，还有他们的唐扬炸鸡也很好吃。以上喜欢我影片的朋友，记得帮我订阅加追踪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还有我的脸书跟 IG 也要帮我追踪哦。拜拜。